我们十八岁三兄弟，快到我们的嘴里来！还到你们的嘴里来，小心把你们的牙崩掉！哦，这里怎么还有一个拳头哟？啊，这个蜥蜴好臭呀！呸！嘿嘿嘿，我是金如烨，小拳头是不是要打到我？咦呀！我霸王龙也要吃小猪！鼻子肿了。我们绿巨人猴子和超人猴子势不两立，兄弟们揍他！我闪电龙神器出战啊！连闪电都打，你就不害怕我劈你吗？就你这样的老六闪电还劈我？你还是先把自己劈了吧！啊！你们真坏呀！看准摩托棒的长颈鹿要来！哎，大神童，不要打我脖子呀！我去你的吧！臭美的长颈鹿，你就不会脚踏实地的做个动物吗？啊，我